大家好，我是阿阳。我们现在要去那个商场，那个商场是刚开业，今天开业。那边好吃的，现在我们就准备去，因为那里面东西便宜。你坐那个车。哎呀，他非要让坐这个车，陆淑静非得坐这个车。坐那个车热，没得气。这个车热，到时候一进去和蒸桑拿一样。这交不住，开两个车呀、啊，这好好讲。啊，奶奶走了。去上车。没有。不要啊。前面马上到了，前面有很多人，人特别多。妈妈怎么了？我坐的羊嘞。啊，对，你坐在那上面，对。你站好嘞。那车就过不去了，因为如果说。有在那个大路上走的车去县城的，肯定是过不去的，因为这个商场是新开业的，那这车都堵在这里了，还走不动，那边根本就。啊，这边哎，爸爸到了，对，咱们去。哎呀，那边人更多，人山人海的，这小孩子一定得抓好，不抓好如果跑了就麻烦了，跑了然后就找不到在里面。看这车。只要一有人说哪里哪里有新开业的搞什么活动啊什么东西，有很多人年龄大的70多岁那样的，就是身体好一点的什么，等一下啊，有很多人大早上就过来排队排得很早，人多的那边还有很多，那边还有很多。哎呀，那边也有很多车在那堵着，排车排队排得很长、啊、那边也有，这边也有，啊，东边也有，北边也有，都在排队，还有很多人没有过来呢。我估计这么多人都有好几百人在这边排队，再加上那边还那边外边，哎呀，这边也有很多车在这边等。今天最起码有上千人在这边等，因为这边，哎，怎么了？对，从这边过，在这边等一下吧，这边凉快，好不好？我们又跑到这边来了，那边人太多又热，在那太阳底下晒着，我们就直接找个阴凉的地方，跑到这边先等一会儿，凉快凉快。呀，孩子都困了，现在刚几点？9点。这几个孩子在这里又开始玩土了，还在玩呢，扒拉土呢。等一下开门之后会有一群人一拥而进。那个场面之前我在那个视频里面看过，也是我们镇上的一个另外一个商场开业，那个总商场就在那边，在我们小区门口，他们又在其他地方又开了一个新的商场分店，然后就是那边刚开，哎呀，进去很多人，人爆满。开始了，开业了。现在，哎呀，我妈看着他呢，看那边。现在我们准备过去，等那边的人往里面进一进，我们再去。进去看一看，转一转。那边都抢蛋糕吃呢，很大的一个大蛋糕。看我们。哎，弄到了几块，我姐姐去领的。刚刚我们进来，刚好人家切，我们领了几块。现在人家开始在那哄抢。在你手上了。看里面人特别多。啊，我们在这里。哎呀，我女儿身上蛋糕，这还有蛋糕呢。这小游乐园，现在人多。看这里面这个小游乐园，新开的商场，这游乐园里面都挺好的，最起码它这里面比较干净。刚刚开始人家都不敢进，人家说害怕被那个老头老太太挤倒了，到时候他们也不敢用力气挤，害怕把别人挤倒了。在这里面玩呢，你看这个，在这盯着看。昨天那耳朵今天还没消下去呢，人太多了，到下午人就少了，下午
三四点的时候，人就特别的少。怎么了？好，下来吧，来，哎，下来了。看我侄子在那里开车呢，这两个往这里一坐，他等着呢。这个坐到这个洗衣粉上面了，他们在那边买东西呢。看那边人多了，排队，里面大院子还有很多人呢。啊，这个想去那个小游乐园，小游乐园人太多了，挤得太满了，玩不了。哎呀，回来了，在那个超市里面买的东西，去称称的时候，在那排队，前面有几百号人在那排队，上千人的那个场地，那里面也有上千人在那里面，只有两个称称的人。怎么了？奶奶一会儿就回来了，姑姑一会儿就回来了，只有两个人，所以只有几百号人在那排队啊。这不是姐姐吗？大活人没看见。那不是你旁边他坐一个大活人，你不知道吗？付账排队也排很长，哎呀，特别是称称最难过了，几百号人排几个小时。你轮到你的时候，你还没放呢，一群人往那上面撂，撂到最后都不知道谁的是谁的。哎，我姐姐和我妈他们两个去我们家门口这个小超市去买东西了，也是商场，不是小超市，大商场，去那里去了。那里面称称排不着队，这里面在打豆浆，我姐姐买了一点豆浆，打点豆浆给这几个孩子喝，啊。啊，喝过豆浆没喝过，忘记了。等一下打好看他喝不喝吧。看，豆浆。对，这是海豆大的呀，姐。啊？海豆的。不是，有黄豆，有黑米，有黑豆，有红豆。啊，几样掺在一起。我就是说，我说之前那豆浆不是这个颜色，我以为是黑豆打的呢。有，这里面有黑豆。呀，这小伙子，你喝不喝？你喝不喝？喝，赶紧喝呀！哎，对，啊，好，放糖了，喝吧。赶紧喝，快，喝，喝完啊！好喝不好喝？好喝不好喝？不好喝？好喝，好喝，喝呀！喝完呢？什么？赶紧喝，趁热喝，凉了不好喝。豆浆凉了真不好喝。好，喝吧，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我是阿阳。